好，在新国会新气象，咱今嘛要来关心的是，民进党团因决定要杀尤锡坤加蔡其昌去选立法院的正副院长。今仔日赖清德也有来参加会议，这组人选伫下晡就会去拜访民进党团。也毋过针对黄国昌所讲的单一调位，这立言是隆重反对，认为讲这就是咧迫害制度。民进党主席总统当选人赖清德，立告到立法院出席民进党团会议，为大家加油。会中也通过由现任立法院政府局长尤锡坤、蔡其昌组成的尤昌会，竞争国会议长补助。我们虽然没有把握，但是我们有信心，我们全力以赴。目前国会三党无过半。那日未争取龙头补助，被说民众党加入关键招数。民众党主席郭文德更是话声爱，那日政府局长参选人到民众党团面试，那也立到透早先拜会。民进党团总调郭建铭批评，只是咧创造声量。整个民众党难道还要经过这个程序才会进，才会看得懂吗？这不过是在表演创造声量而已。国民党在骗人，他自己就白痴啊。另外，民众党部分区立委当选人黄国昌，今日淡出，但以调位制，呼吁纳入两党表态。另外，立委多数反对，认为民众党为着淡化条件，无受到破坏制度。其实还是不成比例的放大民众党席次的这个重要性。到底真的是为了改革国会？还是频频的出招，只是为了自己。在党团会议了后，尤锡坤、蔡其昌有计下昼两点半前往民众党团拜会，寻求八席委员的支持。记者综合报道。